这才是田鸡烧黄鳝家常菜里的硬菜天花板，滑嫩鲜香，越吃越够味儿，妥妥的下饭神器。每一步都有讲究，黄鳝一定要选这种拇指粗的，清洗干净。我们在黄鳝背部切鱼子花刀，然后切成3到4厘米的段，这样切不仅让调料充分渗透，吃的时候也方便夹取，不用吐刺。重点来了，处理黄鳝也有讲究，切好的黄鳝装入盆中，加入5克盐、10克黄酒，照拌1-2分钟，抓出这种白沫就可以了，腥味全在这里。然后用清水冲洗干净，用厨房纸巾擦干表面水分，放一旁备用。田鸡300克左右，让老板提前处理好，去内脏和皮，然后也加入2克盐、5克黄酒，照拌几下，放一旁腌制5分钟。接着蒜瓣50克，小黄姜50克，切大点的丁。这道菜最关键的配料是咸肉，一定要选这种肥肉相间的五花咸肉，增香提鲜，效果一绝。把它切1毫米的片，这样容易出味。切好直接入冷水进行焯水处理，水开撇去浮沫后再煮40秒，这样可以去掉多余的盐分和杂质，吃起来不会太咸。捞出来控水备用。下面锅少来一点点油，先把田鸡简单煸炒一下，煸出表面的水分，这样吃起来才更香，也能去掉一部分的腥味。炒1分钟就够了，不要炒太久，不然肉会老。要想把黄鳝烧得好吃，千万不要焯水，滑油这一步非常关键。锅里倒入多点的油，油温烧至6成热，下3段，滑油能让鳝段表面变形，锁住水分，吃起来外香里嫩，还能彻底去掉腥味。一般炸30到40秒就够了，看变色卷曲就可捞出控油。再次起锅，加入大约80克菜籽油，油要多点才好吃哦。油烧至冒烟，去掉油里的菜腥味，关火，然后加入20克猪油，让油温降至3-4成热，开中小火倒入咸肉，把油脂煸出来，然后加入1颗八角、1颗桂皮、2片香叶，这是符合香味的基础。接着加入姜蒜、蒜瓣有几颗最后放，把它们一起炒香，炒到咸肉有点卷曲，这时候倒入鳝段，翻炒几下，然后加入20克生抽提鲜，5克老抽提色，5克香醋炖锅边牛肉，以去腥增香。翻炒均匀，然后倒入炒好的田鸡，加入啤酒250毫升，啤酒中的酶能分解蛋白质，让肉质更嫩，酒精能带走剩余的腥味。这时加入盐来当味精调味，盐一定要少放，因为咸肉本身就有咸味，放多了会齁。再少来100毫升的开水，等食材大概平齐，最后盖盖，转中小火焖煮5到6分钟，让所有食材的味道充分融合，这个时间刚刚好。最后开大火收锅，收到汤汁浓稠，挑出里面的香料。出锅前放入剩下的蒜瓣，加入点胡椒粉，少许的香油。喜欢吃辣的可以放点咸米椒，最后放入葱段，香味瞬间上来了。好了，出锅。这样做出来的田鸡烧黄鳝，咸香入骨，黄鳝滑嫩，田鸡透骨，连汤汁都能拌3碗饭。学会这道菜，家人都夸你是大厨，赶紧动手试试，记得点赞收藏，不然刷着刷着就找不到了。轻轻一刷就脱骨了，真的特别好吃。看一看。